爸爸 Steven， 今天我们带着全家到海边，给小孩子玩沙子。等一下他们会用沙子来把我埋起来。好，我们开始。给我看一下你的 cream pie。哇，好吃吗？好吃。是什么口味的呢pie。是巧克力口味的吗？对。这么好。嗨，Joanna，你抓到什么？我抓到2只螃蟹，这里还有这里。他们会不会抓到你的手指头？会。Sarah。
How does it feel? Good. Is it warm? It's not warm. Really? You want me to get out here and throw you into the face? What is he doing? 来抓我的脚底。I do Daddy's Oh no, water! What happened? 他拿一勺水，然后就把它倒到爸爸身上。哎，你把我弄湿，好冷。这位贵宾，感觉怎么样？那个是有点冷，那个湿湿的。他们好像挖的那个沙很深，湿湿的。不过等一下会比较好，我没有感觉到热。Joanna, you're so smart. Sarah. It seems like there's no one here. That's kind of cold. 我的脚还看得到吗？你的脚吗？帮我装，我知道，帮我装一个很大的肌肉好不好？帮我装很大的肌肉，做很大的胸肌，胸肌还有6块肌肉。你梦想的身材就有。Oh, Daddy, it's cracking. 脖子好痒，好痒，好痒。好，Hey, 嘿 there we go. 嘿 ，Action！好冷。Elizabeth，看这边，有没有很冷？ What? 超冷的。 My daddy baptized. Are you baptized? 好，酷，Joanna。所以呢，今天影片到此为止。谢谢你们收看，我是老外爸爸 Steven， 我们下一次再见，希望下一次再见，拜拜，加油。